手一刷，跨上公共自行车，无论是短程代步还是当成休闲健康活动，都已经是许多民众日常生活的习惯。而且从双北市的 U-Bike， 再到台中的 I-Bike， 再往南高雄的 City-Bike， 从北到南，通通可以见到公共自行车的身影。但每天停车在户外，如果没有特殊设计，是很难经得起风吹日晒雨淋的。像是坐垫要如何排水，避免雨水渗入，不让骑车的民众弄湿裤子，当初可是让巨大公司跟坐垫厂为乐，开了一次又一次的会议才找出对策。最早最早开始改善的是坐垫，因为早期的坐垫因为有针孔，旁边是针孔，那因为下了雨之后水会渗进去，那雨停的坐垫里面还是湿的。现在这个坐垫是一起成型，然后呢它还防污，那雨停了就没有水的问题了。链条供应商贵盟也有特殊设计，提高耐用度。随着公共自行车打出知名度，相关的供应链国内外的询问率也大增，让台湾的自行车工业再度扬名海外。其实2012年的时候，那个链条大概一个月就完蛋了，来来去去，来来去去，那个链条开发了8-9个月，是说改良出来这个公共自行车的这个专用的链条，就像这个链条卖给很多城市的那个公共自行车。费尽苦心，公共自行车不算是门好赚的生意。不过刘立珠不以为意，他说这是企业要负的社会责任。你可以去看各个县市的公共自行车，哪个县市获利？这个工厂的产能制造的自行车平均单价，出厂的单价880块美金，所以这个整个的企业社会责任其实是在延续整个公司的那个事业跟他的精神的。公共自行车不止在全台湾都会区风行，也成为国际取经采购的对象。刘立珠开心地说，终于让国际看见自行车工业的扎实基础。对了，就是我们等于 U-Bike 在制定全世界公共自行车的标准，那骑车的人越来越多，其实那个我们的环境就会越来越好。今日报黄继文、杨超成摄影中心综合报道。